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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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你今天要干嘛呀？装雨刮，所以简单洗一洗。发哥，我们这次不刷轮毂吗？洗完明天可能还要检查一下这个刹车卡钳的各方面，你看到没有？哎，屁股哦。还有这里。哦。嗯，还要调一下。没错。在做玻璃镀金之前呢，一定要给前挡去油膜，但在去油膜之前，一定要给玻璃做正洗。哦，真的。OK， 我们去干净油膜，再整车正洗一遍。咱们车已经干净了。好像是的。天哪！天哪！650乘600。我们要做积木吗？没错，先把雨刮装上去。这个卡扣你肯定没见过。什么卡扣？它这次要用到这个卡扣。为什么呀？它那个安装方式不一样。这雨刮片烦就烦在这些卡扣的配比。找条毛巾垫一垫。那，这个雨刮老好偷了，你来看，只需要这样一抬，一拉，就下来了。这个安装也是这样，还是这样？哦，这个安装是这样的。OK， 好，我们还是看好这个 Bellefour 的雨刮这个字，如果下去的时候是正的，这雨刮就是这样装。哎呀 ，OK， 保护条抽掉。下一个，哦，这个样子，保护条抽掉，搞定。哦，我的365还有吗？哦，最后一口了。好，我们前挡多挤一些出来，竖着涂。OK， 我们全部涂完了之后，怎么看有没有镀好？我们这些竖着的纹路，我们就横着擦一下，看到它还有没有那种竖纹路。如果还有，那说明没镀好；如果没有，那我们就把它抹匀，就等待它固化，就可以擦掉了。Later. OK， 好了。
我们下掉这个玻璃镀金的比较简单，把毛巾打湿，再拧干。当然注意啊，18项365是可以用湿毛巾下的，菲恩的玻璃涂层只能用干毛巾慢慢擦。OK， 我们用湿毛巾擦过了之后呢，再找一条干的华夫格或者是菠萝格，把剩下的残留全部都擦掉。这是块老玻璃，这一款玻璃镀金呢，其实施工完等个一会儿就可以直接喷水了。丝滑，收工。